扫荡加萨走廊，但遇到了大铁板了吗？因为就发生在礼拜一，有24名以色列士兵在加萨战死，是以巴开战以来以色列军队伤亡最惨重的一天。而且尽管以色列高喊击毙相当多的哈马斯战士，但这个数字只是整个组织的30%而已。就怕战情急转直下，美媒就爆料了，以色列提议最多要停火2个月，换取哈马斯释放所有人质。而此时伊朗还在后面煽阴风点鬼火，据传要把旧的战机翻新，让外界看不出来是谁在支援也门，从中来搅局吗？我想问嘉明，像以巴战争大家都以为以色列啊就是吼无孔不入，几乎把这个加萨走廊夷为平地，哈马斯被歼灭了大数，但没有想到数字一出来，以色列其实打得很辛苦。对，没错，明君，现在呢这场战争到现在已经到了109天，你会觉得说看起来你从北加萨、中加萨、南加萨，你已经一路扫荡往下攻，你知道这样以色列你应该是这个获得非常好的一个战果嘛。 对，但是现在看起来状况不是这样子的。为什么这么说？现在看这一次在这几天发生了以色列在这一波行动当中死伤最惨重的一个事件，当时有24名士兵在一场行动当中过世了。好，那其中这一个是在加萨中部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呢这个部队悄悄的在前进，在加萨中部的时候，因为他们在那边发现了2座是哈马斯的一个目标物，所以这些士兵要去埋炸药，准备要把这一个据点给炸掉的时候，结果没想到反而是被哈马斯的人给发现了。而且哈马斯的人看到说那边有以色列的坦克，他们就用 RPG 这种榴弹炮直接攻击这个坦克，坦克爆炸之后，那你其他的东西往旁边炸散，结果去触发了他们埋的这个炸药，就瞬间爆炸。你看来不及逃的状况之下，被自己的炸药炸死了，死伤非常的惨重，所以就21名士兵是在这一次的行动当中，就是不幸身亡。那另外还有3名也是在同一天其他的行动当中过世。所以现在看起来，以色列军队去埋炸药，结果反而被反杀那其实我们之前一直在讲，以色列军队一直在讲说，我们在这个行动当中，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剿灭了10000多名的这个哈马斯的一个士兵。那有的就算没死也剩半条命，也有1万多的士兵他已经受重伤，没办法再投入战场了。可是问题是明君，你要知道美国他什么强？情报强。对，美国情报单位他就估了，他透过空拍机也好，透过监听等等各项情报网来分析，他说目前以色列军队击毙了哈马斯大概只有2到3成的士兵，也就是说多人才击毙2到3成。对，也就是说他总共有这个大概300000名的士兵，你只剿灭大概1万人左右，但是就三不复数量不多了。好，所以现在看起来，你说以色列，你说让哈马斯在消失在这地球上，现在看起来这个目标可能还有点远啦。好，所以而且呢，现在看起来美国还评估说，不是说只有你剿灭的士兵不够哦，包含美国还发现了哈马斯他的弹药其实是非常足够的，除了他后方有人暗中提供之外，包含我剿灭了以色列的军队，我从中拿到了这些装备，我通通都可以在这个战场上面持续来作战，所以现在看起来哈马斯他是有底气的，他是有弹药的，他是有士兵的，他还可以继续打下去的。所以现在看起来，之前在讲以色列常常在讲说以色列不要停火啊，站在一个比较优势的方向，但你看现在反而是以色列要来提出停火协议哦。而且他停火协议是说这一停要停多久，停一整个月的一个时间哦。而且他是讲说以色列他允许说哈马斯的高层离开加萨，就是说你这些高层你离开加萨，那我们就来进行停火。可是问题是现在看起来哈马斯不接受这样的一个条件嘛，就是你说你要让我的这个高层离开，问题是你也没有厉害到威胁到我必须要同意这样的条件啊。那另外呢，也还有当然针对就人质的部分啊，就是说希望透过你们释放更多的人质，让我们释放更多巴勒斯坦的一个囚犯。好，可是但是目前看起来哈马斯目前不接受这样的一个协议哦，所以现在看起来要停火可能是比较困难一些。那当然讲到说哈马斯为什么有底气，刚刚讲到有人暗中协助，这个人是谁？当然就是伊朗了嘛。先来看到之前在红海的一个商船扰乱的一个事件来说，现在美国海军第五舰队的司令库珀 Brad Cooper 他就讲了，伊朗在以色列对哈马斯战争期间直接参与了也门胡塞叛军的船只袭击的一个行动。之前我们看到美军已经交战了5次了嘛，那现在慢慢查出来说到底这些胡塞组织这些青年运动谁在后面帮他们撑腰，就是伊朗嘛，给了他什么你要资金我给资金，你要资源我给资源，你要培训我给你培训，我教你怎么样的打仗。所以现在看起来伊朗的袭击慢慢的扩大到除了波斯湾之外，现在也到了中东的一个水域。那除了在海上他从背后当引武者之外，另外在空军的部分，他们现在也有所突破了。因为伊朗空军最近呢，他们翻出了这个旧型的战机苏凯22上面来做一些安装跟更新哦。为什么这么说？因为苏凯22它真的是老战机了，它能够配挂的一个武器并不是这么样的一个先进。那他现在把这些旧战机把它拉出来之后呢，我包含系统的更新，我包含载弹架的一个更新等等。前一次更新是2018。
现在又全部拉出来在做这种大幅度的一个更新哦。那更新的目标是什么东西呢？包含两个非常重要的武器，包含就是这个亚新滑翔导引炸弹以及士兵弹道飞弹这两个重要的一个武器。这两个东西为什么对伊朗来说这么重要？来看到，先来看亚新滑翔导引炸弹，它其实载弹量非常的高，非常的高哦。它的这一个弹头的部分可以来到215公斤的一个弹药，而且它发射出去哦，它能够有一个小翅膀，就像滑翔翼一样。对，所以它从空中这样发射出去之后，它滑翔的距离呢可以来到40公里，所以它作战范围其实是相当够的哦。明君，你看。就要发射之后，你看它的那个翅膀就打开来了，所以它就可以飞更远。对，它就可以飞更远，所以它的作战范围就会更广。那另外一个呢，士兵飞弹哦，它其实就跟俄罗斯这种非常厉害的这种匕首飞弹，其实非常非常的相近哦，都是属于这种高超音速的一个飞弹。所以它这种空射武器，如果能够装到苏-22上面来讲的话，那现在看起来对于伊朗空军的实力来说，会有大幅度的一个提升。哦，的确，刚才嘉明提到，像以巴战争当中，以色列哦经历了最惨烈一天呢，因为那么他们因为这个哈、哦、哈马斯的军队的进逼，导致于呢被反杀，被自家的炸弹给炸死。那在俄乌战场上也发生很类似的情况。对，没错，刚刚讲到说这个以哈哦，这个要停战，感觉是比较困难。那另外一个很焦灼的就是在俄乌了，尤其现在对乌克兰来说，以哈发生之后，大家可能对他们关注少了，他获得的资源就更少，所以现在乌克兰在前线的焦灼作战当中，其实非常的辛苦啊。现在看到乌克兰这几天遭遇到很大的一个威胁，包含他的首都基辅，包含他的哈尔科夫，陆陆续续遭到俄罗斯发射41枚的飞弹来轰炸，而乌克兰的军队过去我们讲说他有非常好的一个防空系统。再讲你可以全部都拦到，要不然你 miss 掉一两颗吧。拍摄这次只拦到了一半哦，所以这次造成的死伤的状况也是非常的一个严重。那当然不是说只有刚刚讲到说基辅啦，这个哈尔科夫之外，另外包含乌东的阿夫迪夫卡、巴赫姆特，还有这个利曼地区哦，其实现在也都是一个非常焦灼的一个状况。而且你知道俄罗斯军队哦，他们在他们眼中人命不是人命，他能够用这些死士去为了达到作战上的一个目标，譬如怎么说，他在这个阿夫迪夫卡为了知道说，这个到底乌军的据点在哪里。我就透过我自己的士兵扮演这种死士，就跑到你据点附近去那边埋伏，等到被你发现之后，你发动攻击，哈，我就知道了，你乌克兰军队的据点在这边，那我的军队就过来要来攻击乌克兰军队。所以现在看起来哦，这个对于这个乌克兰来说是比较辛苦。虽然说他们在前线的部分有7度是把俄罗斯的军队给打回去，但是你也不能够保证说，会不会很快被攻破，所以看起来蛮辛苦的。而且另外一个画面呢，其实可以看到乌克兰的国防部他们在网络上公布这个画面，刚讲到被飞弹袭击，过去要把它打下来用什么？防空系统嘛，对不对？就现在他们用什么？他们用的是白朗宁机枪啊！你用机枪去打飞弹啊？打得下来吗？明天还真的打得下来。打得下来。对，但是问题是为什么乌克兰的国防部要公布这段影片？就是告诉你说，告诉国际说，我们没有这种大型的防空武器了，赶快援助我们。好，所以你就知道现在乌克兰是比较辛苦一些的。那另外呢，除了自己的弹药可能不够状况之下，你还要特别小心。这种普丁的阴招，刚刚讲到用死尸去调出你的位置嘛。另外还有假讯息啊，我们讲说认知作战假讯息怎么说呢？因为现在俄罗斯的媒体疯狂的在炒作，炒作什么？他说哦，这个泽伦斯基他的现在阵前换将啊，把他武装部队的总司令呢给解职了。但问题是，这个东西当然。你前线的士兵，你可能没办法每天看新闻，但你听到消息的时候，你会想说什么？我们的总指挥，我们指挥官被换掉了。这样对士气会有很大的打击。对，所以就是因为我现在前线焦灼，你知道军心不稳的话，我就比较容易攻破。所以你看这个假消息，就大家就可能前线会觉得军心有点动摇。不过当然事后都证明说这个就是一个放的假消息嘛。好，那但是其实俄罗斯它还是有一些厉害的武器在战场上开始实现哦。那明君，你会听了这个，你会觉得不可思议。哈利波特你有看过吧？有。哈利波特里面有个什么东西？隐形斗篷。对啊。听起来很厉害，哈利穿上去就可以在学校里面跑来跑去，没人发现。明君，你有想过这个在战场上真的有可能发生吗？现在俄罗斯有一个新的公司叫 HyperX， 他就宣称我们发明出这个隐形斗篷。明君，你看，好，现在如果我用夜视镜看着晚上作战，你一定要用夜视镜。对，你看过去之后，侦测温度是不是？对，人一定会有这种体温嘛，所以你看过去，一个人、两个人，有没有很明显嘛？对，结果旁边怎么跑出一个人了？原来他又不见了。对，他用的就是隐形斗篷。他这个东西你折起来，很轻，350克，你放在口袋，你平常可以打。开来，那你盖起来的时候，它可以把你的体温跟周边的环境是融为一体的，所以你用热像器去看的时候，你根本看不到这边有人啊。过去我们看到乌克兰能够常常能够告捷的原因，就是我透过我的无人机从空中看，然后透过热像仪知道你知道部队在哪里。但现在我这个只要盖上去之后，你看不到人，你接下来看不到坦克，你看不到战车，所以接下来对政界、商界、演艺界跨界揭秘。
重案、悬案、攻击案、拍案惊奇，新闻内幕、独特观点，厘清事实、破解谜团。我是陈明君，我是李佳明，敬请锁定五七新闻网，真相不漏网。